软件的新发明样，需要什么角度就能调节出什么样的角度，以后可千万不能说排水管接不上这样不专业的话了。这个就是刚研究出来的排水管万向调节器，有了这个老师傅接不上的排水管，小白都能接得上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这种发明又让一些有技术的水电工吃不上饭了，可以根据你的需要随意改变角度接排水管，再也不需要任何技术了，需要什么角度你随意旋转，各种粗细排水管都有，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就可以。平常我们改排水经常会遇到这种情况，用45度弯头角度不对，用90度弯头角度还是不对。我们可以使用这种可以旋转的接头，角度可以任意旋转，只需要转到合适的角度，很轻松就接上了，非常的方便。接排水管遇到普通管件不好接的角度，我们就用这种 PVC 排水管旋转直接弯头，它可以随意旋转安装角度，把它旋转到刚好可以接上的角度，粘接上水管，很方便就接好了。繁华的生活总有太多遗憾，最难做到的就是顺其自然。他爱着谁，谁又对他喜欢，